饥饿行销来台湾一开卖就秒杀的红米今天全面到货了，业者持续打出了专案价零元起哦。中高规的智慧手机现在大走平价风，当然也让白牌手机升级硬体设备。那么五寸的萤幕搭载了联发科四核心处理器的双卡智慧型手机，现在不用5000元，你也能买得到。一开卖就秒杀的红米机现在已经全面到货了，业者持续推出绑约价零元起来抢攻手机市场。其实我们小米的手机几乎出来就是 bone cost 的，我们并不是在硬体上做赚钱。4.7寸萤幕搭载联发科四核心处理器，800万画素的主镜头，红米机空机价4000元有找，点燃低价智慧手机战，还不错啦 ，CP 值算高啦，对，就是觉得划算。对。不过同样高 CP 值的还有这款入场长江的 T6， 同样使用联发科四核心晶片，6.3寸萤幕在5.9寸 Note 3旁边明显大一号，不过价格更亲民，7000元有找。它的萤幕画质属于 Full HD 的高阶萤幕解析，这跟其他的三星、Sony、华硕也好来比的话，价差有的还到3倍。尚未入主就是入手那个智慧型手机的人来说，这样的产品确实是有吸引力的。中阶低价机成为潮流，白牌手机也拼升级，不管是 Volvo 最新魔术机立台 A7 手机，或是 Open 小将智慧机，都是5寸大小，搭载联发科四核心晶片双卡智慧机，但通通不用5000块。要将那些功能贴近生活，像是老人模式啊，像是针对大萤幕所做的单手解决方案啊之类的，是这些中低阶手机比较需要着重的部分。高阶手机用户着重的是更高的效能表现，所以这些都是入门手机所无法给予的。看来手机市场拼低价最大受惠者还是广大的消费民众。东森财经新闻陈文琼堂在台北报。好，再来关注的是